我先来个全套的。这把打完完事儿了吧？先来个克烈。直接给，我都不墨迹，我直接就给。哇，三个无敌尔，我好想要啊！要个嘚儿，不要了。哇，三个无敌尔，我的天哪！我手里有武器，我就是道理。我直接三恶魔。他们的恐惧是明智的。小小饮血剑想赢我，哼，不可能。给你全变成小猫。那咋都克烈呢？我不想要小恶魔，我想要刺客。下马的克烈好猛，那五马肯定狠。谁也别想掉我的血，真的啊！谁也别想掉我的血。不用你暴打蓝炼汉，小伙子。我是真反曲还是假反曲？我想一想啊。不行，向前骑行，我们来跳舞吧。不行，不能要暗影，不能要暗影羊刀，暗影羊刀一直掉血。哎呦我操！克烈呀，你非得要生啊？那生吧。暗影羊刀，克烈下马快，你懂个屁！行，我懂个屁。爆炸第一，疑问第二。那我再给他一个下马的不就完了吗？行不行？我再给他一个五马的，我再给他一个暗影羊刀，一会儿再给他一个。我们来跳舞吧。哎，算了，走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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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走
都走，走，都走！这家伙又是光螳螂。有马就上去，就在马上打呗，你看。锁一手吧，锁只老母驹。哎，算了，老母驹不要了。你觉得缺个反甲，我也觉得缺个反甲。锁着甲，我手里有武器，我就是道理。我手里有武器，我就是道理。向前骑行。三，大剑吧，行不行？来个大剑，给露露一会儿也整个羊刀啥的。火炮，我觉得给反甲吧，全是那螳螂，我给点反甲啥的。给个瑞饼。准备好了吗，锤子？准备好了吗，锤子？危险要来。准备好了吗？来个小菊。把他们也算上。其实也不应该一直地，一直地他干啥呀？龙刀有了，我们攒攒钱，一会儿晚点再地也行，别把钱全花在地上面了。你们觉得呢？是不是？等升级升高了，我们再统一整理一波，再大地一走。暗影锁着甲给的是什么什么效果？暗影锁着甲，不是锁着甲，反甲暗影反甲，我要暗影反甲还是正常反甲？算了吧，问你们也没用，你们也不知道，拉倒，啥也不知道，白搭。右键看不到，使即将到来的物理伤害降低50%，感觉不厉害呀。
哎，好像也行哈，挺厉害的，降50%。这小子怎么还20滴血呢？你又玩刺客啊？樱花瑞饼可以啊，差一只银马。火炮露露来一个，我说实话，这克烈啊，确实应该要那个羊刀，确实应该要那个羊刀的。我的问题，我有问题。要那个羊刀配个反甲。然后自己掉血，自己掉血下马无限砍开始，要不下马太慢了，不下马。三星卡子克，哎呦啊，他转破败了，我们一个凯南都没有啊。该出击了，有了，把这小菊换了。完了，这正义之手不回血，怎么谁都有积木呢？我就发现了，就我们没有积木。赫卡里姆没拿是吗？那为什么不早说呢？发现谁都有积木啊，就我们没有积木，只有这大发明家黑墨丁格。来自积木行吗？能不能给个积木？瑞饼，泰坦给谁呢？随便给吧，这装备。
可以，两星瑞饼，瑞饼给个装备，给个积木行吗？能不能给个积木？没有积木啊！哎呀，挺烦呐，差一个小炮。我感觉他应该打不动我的铁骑，他应该打不动我的重骑兵。完了，给我掏死！还是刺客狠呐，我发现呐，啊，还是刺客狠呐，别的都白打，还他妈是刺客狠。给个积木，我日你哥积木！有情况！哎呦我，烫了我一滴血。炸弹人撇了，再给个积木，我掉一滴血可以。把他们也算上。准备好了吗，锤子？行，就这么地儿了。那个要暴打蓝莲汉的小子早就被淘汰了。没啥伤害呀，我发现我们的伤害好像就靠这积木。我操，这颗裂打人不掉血呀。哎，这颗裂打人也不掉血呀。这有用没？没用啊。这赢不赢其实无所谓的，娱乐模式嘛，黄暴娱乐模式。不过我研究了一下啊，像这种小恶魔后期确实不行，即使他贼顺都没啥用，因为他不是后期阵容，他这个阵容不行。小恶魔前期可以用啊，可以用，但是吧往后打基本上就是打谁也打不过，你需要攒钱了，就得你这就得攒钱了。我再掉一滴血也行，不行，打不过小恶魔，不配重骑兵。那小恶魔不是那啥吗？不是克烈 C 吗？前期这玩意儿没伤害了，这就没有伤害，零等于零，整个一零，还是刺客狠。
一个一个砍太慢了。进。这是我的朋友小菊。